不会多了？要不要？我是从7岁开始接触独竹飘，最开始接触呢，是因为身体比较瘦弱，学习咱们的独竹飘呢，可以强身健体。喜欢上独竹飘呢，是因为自己的身高个子不高，然后在舞蹈学校呢，不被老师看好，然后也被同学们歧视。然后觉得在舞蹈生涯里面没有自己的舞台，因为个儿矮的女孩是没有办法登上咱们的舞台。是独竹飘，它给了我一个小小的舞台，它可以让我看到希望，让更多人来喜欢我、认可我。所以说我特别喜欢咱们的独竹飘，也希望一直能把它流传下去，让更多人来一起喜爱独竹飘。独竹飘是发源于贵州赤水河流域一项古老神秘的民间绝技，距今已有上千年的历史了。独竹飘最早叫独木飘，是因为朝廷需要用楠木，所以说通过在原始森林里面把楠木通过水运的方式把它运驻京城，成为了今天的独木飘，然后演变至今，今天叫独竹飘。